会有点辣啦，不会、啊、但是往后面的话可能我们这个菜啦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丁点辣，因为越往山里面走，这个师傅啊，当然不会很辣的啊，不会很辣，青辣椒炒红辣椒啊，多多少都会有一点点了 一个呢是吃一点辣的其实对肠胃好啊，二个呢他也做不出，他如果不放辣椒又不放花椒的话，他调料不齐，做不出个什么东西来啊。哎，这里呢是一大特色啊，什么特色呢？看一看这大货车有没有车牌照啊？没有，没有牌啊。所有的黑的、红的、绿的啊，这大货车都没有车牌号的啊。哎，他们有什么呢？每一个车的车头都会挂一个哈达。或者是平安节，再挂一个照片啊，这个照片是谁的呢？活佛的照片啊，有的会挂班长，有的会挂他们自己庙里面的活佛啊。啊，这里的这个车是谁开的呢？藏族同胞开的啊。哦，免税的。他们免税。哎，在好像我见过的，不管是西藏的、青海的、四川的，只有四川甘孜州的藏族人买这个大货车不上牌的，其他所有地方的人呢、啊，他都要上牌，包括西藏的。但我不知道西藏全部钱可能也有个上牌车牌号啊，上牌上牌不是上台啊，这我觉得就唯独四川甘孜州的这些藏族人买的货车了，他不上牌的，因为在大陆这边呢，他买了车以后呢，他要交一个8.5%的购置税啊，比如说这个车30万，他就要交20000多块钱的购置税啊，他不交购置税的。也有人讲这个购置税本来就非法的嘛，但共产党说是合法的就合法的了，没办法都要交，他不交，然后呢他也不上牌照，当然他买不买得到保险呢？他买不到保险啊，那怎么办呢？他买了一台车回去以后呢，就开到他们自己的寺庙里面去，然后呢那个活佛带着一大堆的喇嘛就给他念经，给他开光啊，给他汽车开光，然后呢喇嘛了打一个平安节挂在他车头，然后呢挂一个就是活佛的头像照片，或者挂一个班禅的照片挂到那个车头啊，然后呢他会捐一部分钱，比如说捐个5000块，捐多少钱捐给这个寺庙里面啊，如果是今年这个车有问出问题了，出车祸了，那么寺庙就会拿出钱来赔啊，如果今年一点问题都不出啊，一点问题都没有的话呢，这个钱就捐到寺庙里面了啊。就是以前呢寺庙呢是政治场所啊，政教合一嘛，宗教场所啊，学校、医院啊，现在寺庙又增加了一份工作了，什么呢？保险公司啊。哎，但寺庙变成保险公司，但是你说那个活佛念完经以后，那个车会不会出问题呢？我也看到活佛的车也翻了的，而且还动得不得了，那个喇嘛蹲到那里啊，也会有啊。哎，但是这里的一个特色是什么呢？哎，就是这个车了，都没有车牌号的了。这个镇呢叫做始阳镇啊，属于天全县管。很快呢，这个318国道就要单向放行了啊，不准货车从这里走。嗯，哎，看一下我们右前方这个车就没有车牌号了。然后你看一下它前头肯定会有一个平安节，再加一个活佛的照片。哎呦，这个这么多货车在这水泥厂这里堵住啊！是个罢工还是干什么的？拉水泥的。哎，估计是免费抢水泥了，所以这么多车都在这里拉了。哎呦，出都出不到，进都进不到。怪不得落败。哎呀，这个就是中国风景路啊，318国道还够得我们走啊，我们还要跟着他走好远呢。从这里到二朗山隧道还有接近100公里啊，这一段路啊，这接近一百公里的路啊，几乎都是这样的啊。当然前面不会有这么多车啊，前面不会有这么多车，但是这个路面呢就这样啊。然后过完二朗山隧道以后，到了甘孜州呢，到我们的目的地海螺沟啊，会稍微好走一些啊，那个见过的，重新见过的。然后从海螺沟返回来，我们去四姑娘山也有一些路不好走，四姑娘山到新都桥啊也有些路正在建，然后新都桥到这一段啊，然后从新都桥到雅江到理塘啊，那个路呢就一部分了，就更不好走啊。
哎，所以这一段呢，四川这边的路呢，现在建的好多都在重建啊，但那些大货车新的嘛，啊，哪里是扣子？你搞破烂，你搞破烂，搞的打标志是你搞破烂是吧？怀疑怀疑，可是我看来这里看完，搞的干嘛瞧你几分高分是？所以你看，真是。哎呀，这个路啊，路又烂，车又多。车多，嗯。直接发动机。哦，前车子很多哎。什么？车子很多哎。龙尾巴。这方向这里进去就到天水，去抓他们看。天气还是大车不能进去。哦，我堵车。哦，堵车。哦。在这，在这。就是那边不管他，假期有点不，有点不得劲。建大大点那是就的，我感觉差不多。不是的话，建早一点点的话，比那个建早点，他假期的睡得起了。建晚点点，他稍微他拖地的他，你看那个有点勉强勉强的看着那里。就上坡的稍微提前一点，低一点，我是睡得不满工的就是。钻洞子，不要出。那种桥就是钻洞子，一直钻洞子。嗯，我发雀儿山，他们就都说雀儿山，我是一般高人，害怕他是5600多米走。